你写代码，我挖坑。我是头脑简单的小码农。嗨，我是薛好。今天讲一下远程工作的工具。第一个就是阿里的钉钉，这个是我们公司现在正在用。它里面功能非常全面。一般公司用的是签到，我可以打开我的钉钉，它可以签到每天上下打卡，还有通讯录。通讯录里面就是公司内部所有人员，你可以联系。还有日程，就相关的日程。工作的话，它会有一种远程办公的，会有一些远程办公的工具。电话会议、盯盘、日志、订邮、签到、考勤打卡、员工健康，很多工具。第二个的话，看一下，第二个肯定要介绍，就是今日头条旗下的飞书，近期才知道，它的功能和钉钉相似，基本上也是办公平台。我这边也下载了一个，新注册的，基本上和一般的都一样。云空间、联系人、日历、工作台、健康报备审批，还有疫情动态。刚刚的钉钉点这边日历都是弹出星，的框，这个是没有，这没有弹。飞书也可以使用，今日头条也是个大平台。第三个的话，企业微信，企业微信必须要企业注册才行。我们公司没有用企业微信，所以我讲这个也不怎么讲。像它的功能也蛮多的，和一般的都一样，都是有那种云盘，里面都是嵌到云盘，还有打卡、审批流程汇报，什么电话呀、企业邮箱、通讯录、群聊都可以。今天就介绍这3个吧。我是薛瑶，喜欢我的视频请关注点赞，谢谢。